亲爱的灵魂家人，欢迎回来，我是你的塔罗牌占卜师 Jessie。你知道吗？我们每个人的命是定下来的，我们出生的时间、国家、环境、家庭没有办法更改，但是我们每个人的运是可以更改的。通过我们思想行为方式的转变呢，我们的运，我们遇到的人事物多多少少会有一定的转变呢。所以通过塔罗牌占卜的古老智慧呢，提前预知当下我们可能发生的一些事情，以及我们需要注意的地方，我们稍微做一些转变，就可以创造更加平顺、更加有好运、更加舒适美好的未来。而2025年呢，已经走过一半了。现在的你可能在上半年经历了不少的转变跟成长，可能还有一些没有消化的情绪，或者还有一些选择在下半年等着我们。所以今天的我们占卜呢，就来看一下哦，从现在到2025年底，会有哪些重要的事件，有哪些转折，有哪些惊喜正在靠近你，并且让我们知道我们在哪些方向去注意调整一些，就可以建造更加幸福的下半年，就可以让我们在下半年玩得更加的开心，更加的享受。所以今天的占卜视频呢，也是会给予你极大的祝福、极大的能量、极大的一些讯息的心诚则灵哦。最主要的是在我们听到这个占卜之后，我们吸收了什么？我们是否打开了更多的想法？我们是否去吸取到更多的智慧跟经验呢？感恩宇宙的安排，当下给予你所有的指引。那目前呢，桌面有3组塔罗牌组，每组牌卡都是完全的不同的讯息。我们要从其中一组牌卡选择进行聆听。最左边是第1组，中间是第2组，最右边是第3组。现在跟随我来做一个静心的冥想小仪式，通过我们的能量进行牌组的连接，而不是通过逻辑思考哦。所以亲爱的，请跟着我做，闭上眼睛，深呼吸，把我们的腰背挺直，肩膀下沉，在最放松的状态，排除所有的杂念，什么都不想，只是把我们的专注度放在呼吸上。吸气，吐气，然后我们在心中默念：亲爱的宇宙，下半年我会发生哪些重大事件？我需要注意调整什么呢？感谢你的指引，凡事发生必有利于我。询问完之后，睁开眼睛，看到的那张牌卡就是宇宙要给你的讯息了。公屏打出来，2025年下半年我是幸福的，我是丰盛的，感恩宇宙的安排。然后视频下方的信息栏有对应的每组牌卡的时间，点进去就可以聆听宇宙给你的讯息，老师为你做的传递咯。如果你还没有订阅 Jessie 的频道，记得订阅 Jessie 的频道，将持续给你带来丰富的占卜的，让我们一起来创造美好的未来。那现在你选择好了吗？我开始为你传递信息咯。亲爱的，2025年下半年你会是非常快乐的，你也会找回最简单的纯真的状态。看到首先宇宙告诉你，你不用拼命的去追求什么，因为快乐本就在你的心里面。你可能会在下半年爱上某一个兴趣，比如说绘画啦、做甜点啦、种花啦，或者是手作。你可能跟朋友笑得肚子痛，然后想，天哪，这就是我想要的生活。你可能在某一个阳光洒进窗户的早晨，突然觉得，其实我自己也蛮幸福的，过得一点都不差嘛。所以你会开始明白，幸福不是更多，而是更少，少一点压力，少一点比较，少一点自我批判。快乐就是可能吃到自己喜欢吃的，可能睡得饱饱的，可能感觉心情美美的，
或者是今天一抬头就看到蓝天白云，你会感受到非常简单的这种幸福，就像快乐小狗一样。当你放下的越多，你就越靠近快乐。所以下半年呢，你会感觉有很多的阳光灿烂，你可能不会再逼迫自己成为什么完美的人呐，或者是别人期待的这种人呐，而是回到这种最单纯的状态，有好吃的，睡得饱饱的，有自己喜欢的事情，这样也就够了。生活里面呢，有光，有点零食，然后有些人可以陪伴自己呢，也是健健康康的，你就会觉得这是非常大的一个福气。你会回到快乐最纯粹、最本能的样子，干净、简单，不伪装。所以在下半年呢，你会感受到很自在，你会感受到更加的像自己，你会感受到一种内在高度的成熟跟放松，知道自己呢其实值得舒服的生活，也值得喜欢生活中的那些小确幸。所以内心是非常满足的，这是非常棒的讯息。另外呢，下半年你可能也会有更多的一些领悟，可能在产生一些领悟的时候呢，会有一些drama或者是变化不可控的事情发生，但没有关系，最主要的是呢，你会更加的自由，同时你可能也会学会去认清人际关系里面谁是真朋友，谁是消耗你的人。你也可能会停止更多的自我内耗，你不会看到自己的缺点，而是接纳自己的脆弱，接纳自己的情绪。想逃避的时候呢，也就逃避；想离开的时候，也就离开。甚至有时候呢，可能会希望自己承认自己不完美，你也会变得没有那么的顺从，不再去迎合谁，不再去扮演谁，甚至不再去讨好谁，会大胆的拒绝，会大胆的 say no， 有时候呢还会有一点点的叛逆之心哦。灵魂的这种觉醒呢，不是为了让你变得更加的完美，而是让你对自己更加的忠诚，更加的诚实，这也是非常好的一个消息。你愿意更加的独树一帜，你愿意更多的特别，你会有更多自我的认知，自我的爱。除此之外呢，也并不是没有脾气哦，还是非常的有个性。你会懂得放下，你也会让自己的情绪有一定的出口。你不会把我要成为一个好人，我要很乖，我要成为大家喜欢的人当做自己的标准选项，而是说自己想说的话，做自己想做的事情。 I don't care， 我不管别人是怎么想的，最主要的是我自己很自由很舒服。你也会让自己的身心灵呢更多健康的一些释放。有时候可能也会有一些气愤啊，或者是生气啊，或者是不开心，但是没有关系，你也会去感受这些情绪。当有这种情绪出现的时候呢，你在选择上面就会有更多的一些选择，你值得更加的真实，所以也会不再去压抑，不再去强求，勇敢的去做自己，也去释放自己更多的一些压力，有一种更多真我，有一种进入到专属于自己的新的人生阶段的状态哦。所以看到下半年呢，你自己的状态，还有就是自我的幸福指数呢，应该都是蛮高的，这是一个好消息。上半年所有的经历呢，都是会让你在下半年有更多丰盛的成长，有更多生命的享受喜悦度。好，那么具体会发生哪一些事情呢？
再展示部分牌卡。好的，那么首先呢，出现了 money 金钱，那可以看到在下半年金钱运势应该是蛮不错的，在金钱上的能量稳定，并且呢，你自己也会理智，不会冲动的去花钱，也不会再用买东西来填补自己情绪上面的空缺，会是知道金钱的价值，知道什么是投资，什么是浪费，也开始会对金钱的入账啊、支出啊这种流动呢更加的有力量，更加的敏感。可能会，如果你在上半年有一定投资的话呢，下半年呢这种投资回报会变得更好，可能也会出现一些副的一些收入，或者是在工作上面有加薪。有的宝宝呢会开始学习理财，开始学习记账，并且也可能去询问一些专业的理财分析师，去询问一下自己如何投资，如何让钱生钱，如何让自己金钱上面有更加正向的一些流动。有的宝宝呢可能会接触到一些新的金钱赚钱的机会，也许会遇见想要一起合作挣钱的人，也许有更多的一些创业的想法，也可能会去搞一些加班，赚一些外快。总之呢，在金钱上面会更加的有意识了，会有更多的一些收获，这是好消息。但是也要注意哦，可能下半年会出现有过去的人，也许是朋友，也许是同事，想来找你帮忙借钱，说的呢是蛮动听的，告诉你在什么时间一定会还，或者是还给你一定的利息，但是一定要考虑清楚哦，不要因为自己的心太软，或者是觉得对方好像曾经帮过你，就不好意思拒绝。这个钱可能借出去，连你们之间曾经的感情呢就会破坏哦。甚至有人呢可能会想到你的身边来借你的一些金钱运势啊，蹭你的一些资源啊，比如说请你帮忙去介绍人脉，或者是希望你资源共享，或者是让你变成提款机工具人。大方慷慨是好的，但是要确保自己可能借出去的钱，或者是自己借出去的这些资源啊，都是对你无伤大雅的，你已经准备好，可能借出去就不会再收回了。如果有这样的一个心态的话，是可以借的。如果你借出去的这些钱啊，或者是资源呢，对于你来说是比较重要的，那就不要被借走了哟，要大胆的 say no。不要让你的一些金钱的能量被毫无意义的同情所耗光了。投资别人之前呢，先要问自己，是真的愿意给吗？还是自己不好意思说不呢？所以亲爱的，下半年金钱会来到你的身边，但是不要让别人偷走你来之不易的财富运势哦。好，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呢，在生活之中，你会有更多的一些掌控权了，会更加的自信，让自己更懂得自我管理。无论是在自己的生活作息、早睡早起上面做一定的改善啊，还是说去培养坚持的运动习惯啊，还是说在时间规划上面呢，你都可能更加的有责任，你都可能会更加的有韧性，更加的坚持。可能之前呢，你会把自己比较藏起来，就是按部就班，或者是随大众、随波逐流。但是下半年呢，你开始会成为更加有光亮的人，你会更加大胆的去展现自我，你不会过多的压抑自己，你不需要让自己变小，让别人变得舒服。所以呢，你也会
设定一定的界限，做出一定的选择，在自己的专业领域，在自己的朋友圈里面被看见，甚至可能会升职加薪，有可能自己的作品是被肯定的，有人呢想要来更多的一些请教你，希望你给予更多的一些帮助，可能会被追随，可能会获得一定的成绩，一定的成就，让别人看到你身上很有力量，或者是很有专业度、光芒的这些点。但是在这种胜利的道路上呢，可能也会失去一些，也许你比较在意的人，也许你比较在意的一些事情。有些人可能会因为你对他不再顺从而远离你，有些朋友呢可能会觉得你变了，只是因为你开始爱自己了，只是因为你开始拒绝 say no 了，只是因为可能你不愿意什么事情都再去配合朋友了，可能你会有一些失落，为什么自己明明做得更好了，但是却有身边的人离开呢？宇宙告诉你哦，你更加强大，更加的有能量之后呢，有些人是留不住的，比如说能量跟你不匹配的人，可能你能量增加了，原本你们能量是相同，玩得到一起，但是当你能量增加之后呢，对方没有增加，所以磁场不同之后，逐渐的就会渐行渐远。你要知道，能量比你高的人一定是包容你的，一定是欣赏你的；能量比你低的人呢，一定是可能嫉妒你的、批评你的、抱怨你的。所以守护好自己的能量也非常重要，让那些要离开的人离开吧，为那些真正欣赏你的人空出更多的一些位置。你没有那么多的时间精力去爱护、去关怀每一个人，但是每一个人呢，在你人生的道路里面，他只会出现一段时间，所以人来人往一定是非常正常的。当下跟你亲密的人呢，一定是在当下大家非常合拍的，而离开的人，我们就祝福他好了，不要有太多的一些失落。我们也要懂得拿得起放得下，特别是在人际关系上面，感恩宇宙，感恩所有的人事物出现就好了。好，接下来看到在事业上面呢，也是可能会有出差，可能会有更多的一些选择，也可能你会进入到一个事业上面重要的十字路口，也许你会考虑是不是该转职了，转行业了，也许你会考虑是不是可以创业了，想做生意啦，也许可能还有出国去做事情的机会，也许你会想做一点什么不同的方向，不想过于的安稳，想从那种安稳无聊的轨道上面跳下来，也可能你想转换跑道，但是内心呢多多少少是有一些矛盾的。你会考虑这真的是我想要的吗？所以下半年呢，在事业上面是有一定的机会出现，但是呢，在这个机会选择上面呢，也要考虑会不会因为这个事业而远离了家人，远离了朋友，远离了恋人，或者是远离了自己的生活？会不会因为金钱运势好啊，自己就加班加点，然后让自己非常的疲倦，忽略了生活？会不会因为一些项目有足够的资金，但是呢，这个项目却非常的复杂，非常的麻烦，甚至让自己在人际关系、同事关系跟客户关系里面有太多恶性的竞争了？那么就要考虑这份钱呢，值不值得去挣？因为我们挣钱呢，就是希望生活更好，就是希望跟家人啊，或者是跟恋人啊，关系更加的亲密，就是希望人生少一些麻烦的。如果有一些资金呢，去获取的时候，反而给自己增加麻烦，那就大可不要。如果有一些工作或者是事业的选择上面，是你远离生活、远离亲朋好友的话呢，那也大可不要。
好吗？我们在关系里面，我们在事业选择上面呢，最好还是跟随生活享受度、生命享受度来进行选择。同时呢，在工作里面呢，也别让那种事业心或者是那种事业的成功变成了过多的欲望，最后得了金钱，得了事业，而失去了爱，而失去了生活的意义，那是完全不值得的。在工作里边，无论再怎么样拼搏呢，也记得偶尔停下来拥抱一下你所爱的人，或者是拥抱自己。星期一到星期五认真工作，但星期六、星期天呢，真正的是可以家庭日啊，或者是给自己去度假呀，好好的去享受生活啊，做自己喜欢的事情，这也是非常重要的哟。好，接下来呢，我们也可以看到出现了命运这张牌卡。2025年的下半年呢，可能会出现带有业力关系的感情，可能会有一个人像圣杯骑士一样走入到你的生命之中，不一定是恋爱哦，不一定是伴侣，但有可能是一位灵魂伴侣。这个人呢，也许他会突然给你一句话，让你恍然大悟，可能点醒你，也可能这个人呢会跟你有感情上面的交流，或者是生命上面的一些共鸣，可能在智慧上面啊，或者是一些情绪上面会给到你很好的感受，也可能你会被某一种艺术、某一个音乐、某一段旅程，或者是某个活动而打动，重新点燃对生活的一些热情。也可能在下半年呢，会遇到真正给你灵魂带来渴望的一些思想、一些东西。接受宇宙的安排是最重要的，还有可能就是之前这辈子或者是上一辈子你做的一些事情没有得到很好的一个福报，那么现在呢，下半年就会这个福报呢来到你的身边来报答你了。宇宙呢是希望你可以收获到这种爱的能量的，命运呢是会来敲门的。只有在你的生活里面，你不要太忙碌，就不会错过宇宙的信号。感受来给你力量的人，好好的珍惜。感受生命中出现的一些感动，可能会让你更加享受身心灵的这种健康。也希望你可以好好的去休息，不去忽略身体的这种疲惫或者是心理的压抑。总之呢，你可能会有更好的一个反弹，你可能会有更好的一种状态，而这种状态呢，是会被某一个人或者是某一件事情触动的。触动之后去享受其中，不要有太多的一些纠结或者是自找麻烦，不要对一些还没发生的事情去可能考虑太多。如果有人想邀约你一起去看演唱会啊，一起去玩乐啊，那你就答应啊，不需要去想得过于的复杂，去感受这个过程，接触了之后你才会觉得舒服，跟对方在一起要不要有下一次的就是约会。如果不需要有下一次约会的话，你就拒绝就好了，但不要在那边想太多，要不要去接受这样的一个想法，就是更简单、更直白一些，让人际关系上面有更多的一个舒服度。那同时也告诉你就是多多的流动起来，少一些在家里面宅的这种可能性。无论是
休息的时光去做 SPA 啊，或者是去按摩啊，或者是去运动啊，都是很好的一个节奏哦。那另外呢，也代表着在人际关系上面，其实也会出现很多丰盛的运势、丰盛的力量。好，还有我们这边可以看到2025年下半年，你在人际关系上面可能会经历一场大扫除、断舍离，可能会让你看到一些逢场作戏的人，可能会让你看到某一段友情走到了尽头，或者是也许你会跟自己的家人、跟自己的恋人有一次非常坦白的对话。虽然在对话的这个过程里面有些辛苦，但是会让彼此更多的理解，不会出现误会，解开心结。也可能在自己的职场或者朋友圈里面，你学会不去参与到无所谓的这种竞争或者是比较。你会在下半年练习一种比较高难度的通话技巧，懂得如何去说实话，但是呢又不伤人，懂得爱自己，也不去委屈他人，所以会用更加成熟的一种沟通方式，让你看到你在语言技能上面的提升。实际上，人生80%的麻烦都是来自人际关系。所以你可能也会远离那些给你压力的人，远离一些狐朋狗友。当然，你可能也不会再压抑自己内心的这种感受，不会让了气氛更好，然后就尴尬啊，或者是勉强的应付啊，或者去笑。你也不会去参加一些没有价值意义的一些社交活动，你也不会让自己可能成为大家眼中很有能力的那一个，然后就默默地背负着这种家庭啊，或者是团队啊，或者是感情的责任。所以，亲爱的，可以看到哦，在下半年，你不会去努力的迎合任何人，你就是开开心心的做自己。你也不需要那么多的朋友，那么多的社交，你就是可以找到能量合拍的灵魂，你只需要那种遇见能量合拍的灵魂。所以那些让你感觉舒服自在，可以静静相处，或者是能开怀大笑的人呢，会留在你的身边。而那些可能很表面关系的人呢，就会慢慢的淡出你的生活里面，所以你也会留给自己更多干干净净的日子，让自己安安静静的成长，这是非常棒的消息哦。那宇宙呢，就告诉你注意一些需要调整的地方就好了。下半年呢，你会变得更加的快乐，你也会接近那个不需要去讨好别人，不怕去拒绝，也不会过多隐藏的自己。做回那种最纯粹的、最简单的，但是闪亮的自己。你在自己的轨道上面闪闪发光，这是非常棒的消息。下半年呢，运势其实是蛮好的。那么最后呢，宇宙会告诉你，是的，你就是一个有光芒的人，你不是谁的影子。所以下半年你就是你，说你想说的话，做你想做的一些事情。不要担心这样说会不会太直接，不要担心你这样做好不好，不要担心未来可能会发生什么，不需要去对没有发生的事情操心。你越是做自己，你可能越能获得真正的一些尊重。而喜欢你的人，无论怎样，他都是喜欢你的；不喜欢的你的人，你如何去改变讨好对方，他可能依然是不喜欢你的。所以你就让自己发光发热，反而可以展现自己特别的一些地方。
另外呢，下半年是可以去做一定的改变的，从内到外。这个改变不是为了别人，也不是因为自己不够好，而是因为呢，你可以靠近更真实的自己。无论是想剪头发也好，还是说换一个穿衣风格打扮也好，还是说扔掉那些不是自己的衣服，或者是3年没有碰的衣服鞋子也好，你是可以去，也可以去删掉一些朋友圈啊，那些几年都没有打过招呼的人，干净的去清理一下自己的社群，这样呢是可以重新去设定自己的生活节奏的，这样呢可以去迎接更新更好的一个篇章，可以让自己更多升级哦。好，接下来宇宙告诉你，真正重要的是你过得怎么样，而不是别人对你有什么样的一个评价。所以亲爱的，有些事情呢不需要再去解释，有些人呢不回应也没有所谓，有些关系呢不是你不努力，是本来就该放下的。所以专注自己，观自己，观情绪，观念头，而不观别人，就是不看别人。当我们可能在人际关系相处的时候，我们可能会去想，他为什么不给我们发信息呢？他是在说什么呢？他是怎么样的一个表达呢？等等的，这种关注度可能会放在别人身上，不要去管这些，而是观自己，观望的观，看自己是怎么样想的，怎么样去做的。自己想要去跟别人接触吗？那就接触；自己想要去跟别人发信息吗？那就发信息。自己是开心的吗？是怎样的呢？所以，亲爱的，选择回到自己，不配合，不比较，不迎接，也不去用外面的声音去控制自己。你控制不了别人，你改变不了别人，你只能去改变自己哦。所以，亲爱的，你很特别，不用去压着藏着自己，你也别再为了别人而去忘了自己了。下半年呢，可以减掉过去所有的一些旧壳。下半年呢，你会变得更加的干净，更加的稳定，而这样的你呢，就是最有吸引力的状态。所以在灵魂方面呢，你会有更多的一些觉醒，你做自己才是最阳光的力量哦。所以是很好的讯息，下半年看来你可以好好的去享受哦。祝福你，接收宇宙的祝福能量吧。好，那我们今天的占卜就到这里。公屏下面打出来，感恩宇宙，2025年下半年我是幸福的，我是丰盛的，我是美好的，这样的一个字样来吸收视频能量，显化我们的幸福。好，那我们就下一期再见喽，拜拜。亲爱的，2025年下半年你会蛮有力量的，你也会注重更多的健康，并且也懂得寻找自己的根。那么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哦，2025年下半年会有一种非常清晰的觉知升起来，你要开始为自己而活，夺回属于自己的能量。所以说不，拒绝的次数增加，并不是说你变得更加的叛逆了，而是你知道自己想要什么，不想要什么。我们很多人呢都知道自己想要什么，其实都不知道自己真正不喜欢什么。很高兴你会遵从自己的内心，不再去内耗，不再去讨好谁，不再去小心翼翼地维持着某一些关系，不再去小心翼翼地说一些话，做一些事情，而会更加自在地表达真实的想法，不再害怕自己说出来这句话别人怎么想，或者是也不再去担心是不是会被别人误会误解，因为你开始相信自己是值得被理解的。你在做的事情呢，其实就是收回自己的权利，收回自己的决定权，也收回自己生命的一个主导权，这是非常棒的消息。内在呢更加的坚强，更加的勇敢，也更多的去欣赏自己，不再去
依着父母的一些期待啊，或者周围的一些期待，做一些违心的话，说一些违心的事情了，而是真正遵从自己的性格、自己的喜好、自己的想法去做判断、去做决定。努力成为自己想要的样子，而不是努力成为别人社会期待你想要的样子。好，另外呢，也可以看到你的这种健康哦，就是在身心灵方面呢，都会更多自我的一些注重，自我的一些调整了。可能在下半年，也许身体会给到你一些讯号，比如说可能会有一段时间很疲倦，可能有一段时间失眠，或者是有一段时间比较出现这种焦虑的感觉，或者是有一段时间在肠胃上面会感觉好像出现一些问题等等的。其实呢，这都是你在提醒你自己，身体不是机器，它也需要被好好的照顾，会让你更加关注自己的身体。所以可能你会在日常生活作息习惯上面呢，有更多的去改变，变得更加的自律啦，变得可能更多早睡早起呀，变得去注重自己的一些饮食习惯，吃的东西。当然也有可能会去清理自己的房间，或者是去更换自己的一些床单被套啊、环境啊，或者是开始去让自己的窗户更加的明亮。总之呢，你可能会去做运动，你可能会调整自己的饮食，你可能会去断舍离一下自己的朋友圈，甚至开始去冥想，开始去写感恩日记。那这些呢，都不是偶然，而是你的灵魂在重新建立一个更加干净、更加有deep呼吸空间的容器，让真正的你呢，能够住进到一个好的身体、好的状态里面，这也是非常棒的消息哦。所以不仅仅是说单纯的多喝水或者是早睡觉，而是自己在全面性的身心灵上面呢，会去做一定的整顿，会去好好的照顾自己，好好的爱自己，这是好消息。下半年你也会更加看到祖先家族的一些能量。你知道吗？基因是非常强大的。如果你的祖先或者是爸爸妈妈是一个体育运动员，那么你在身体健康、在运动方面就是很有天赋的。如果有家族的人，他们在学外语上面就是能力很强，那可能你在学习语言天赋能力上面就非常强。或者是家族的某一个人呢，也许爷爷奶奶或者爸爸妈妈的记忆力非常好，就是很容易记事情呀，或者是有比较强的绘画能力啊，那么你在这些天赋上面，或者在艺术绘画上面，就是有很强的审美力的，或者是记忆力的，所以你可能会有更多的去搞清楚，更加的重视自己的基因能力。当然我们也是自己父母的影子，也会看到父母身上的优势，那我们肯定有，那父母身上的缺点呢，我们肯定也会有，所以也会去提醒自己做一定的改变。另外，有的宝宝呢会更加正视自己原生家庭的一些影响，意识到自己不能再重复长辈的一些痛苦的，或者是一些过于保守的这种模式，放下那些其实不是该自己去背负的一种家族责任感，可能也会开始理解这种家族基因带来的限制或者是带来的创伤，然后选择放过自己。也可能在下半年自己和父母之间或者是家族之间有一些矛盾的或者是有一些冲突的，有一些误会的，在下半年呢都可能会去更加包容的去解开这些误会、这些矛盾，因为自己呢会更懂得去
理解了，那父母呢，也许家庭呢也会更多的理解自己，所以会得到家族基因方面的疗愈，也会是让自己跟家族关系轻松更多，或者是更加的一些亲密，有更多互相的支持、互相的理解、互相的谅解了。所以在下半年呢，自己跟家族的关系会更加的紧密，更加的好。你也会呢，让自己从内而外变得更真实、更干净、更有力量。这样的你比任何的时候都会更有光芒哦。你会开始看见自己是那一个不需要讨好、不需要证明的自己。你会开始去筛选自己的人际关系呀，开始重新去整理自己的生活啊，照顾自己的身体呀，清理自己的情绪，让自己呢吸收更多古老的、成熟的智慧。这是非常棒的消息哦，所以下半年自己有蛮多的一些成长的。那么具体又会发生哪一些事情呢？哇，下半年你的人际关系运势方面应该是蛮精彩丰盛的，可能会认识蛮多的新朋友，可能会建立更加团结合作的一些关系。首先，我们这边出现了朋友亲密合作关系的牌卡。人际关系上面，你会有更加好的一个连接。下半年会遇到一个对你来说很特别的朋友，他的存在呢，也许就像一盏明灯一样，会在你迷茫的时候，或者是会在你失去热情的时候，重新给到你一定的力量连接。也许这种连接不仅仅是吃饭啊，或者聊天啊，或者是约会啊，更可能是一种精神上面的共鸣感。也许当你在讲一些梦想的时候，他不会觉得你太天真；也许是你提起自己过去的一些伤痛的时候，他是可以感同身受，并且理解你那个痛的。也许在你的专业技能方面，他会给到你一定的智慧，让你有不同的角度去审判，去提升自我。也许他会给你比较强的一些力量。那有的朋友呢，可能是现实生活中的；有的朋友呢，可能是精神导师。这个精神导师呢，也许是网络上面的，也许就像我一样是一位占卜师。总之呢，下半年呢，可能会有人给你蛮大强烈的这个力量的。但是宇宙告诉你，不要过分的依赖别人的力量了。对于有的朋友来说呢，你甚至有可能把这种精神共鸣的导师，或者是这样一个有力量的人，本来是很单纯简单的关系，慢慢的因为你过于的依赖而混淆了这种情感上面的界限，让这段友情容易出现你觉得是一种心动，你觉得是一种爱情。所以宇宙告诉你哦，你们之间的这个连接是很美的，但是你也要学会分辨，你是在享受真实的陪伴，还是说把自己心中缺爱的这一部分，想脱单的这一部分投射到对方的身上了。让友情保持友情，让这种给我们价值、给我们智慧的人保持着这导师，或者是保持着很纯真的感情是好的，不要着急去升级它，也不要过度的去渴望什么样的一个结果。
在人际关系里面，当你不过度的去依赖的话呢，反而这份关系变得更加的自由，变得更加的闪亮，可能就没有太多的压力了。所以宇宙呢也告诉你哦，下半年出现一个会给你满强力量的人，你们之间的关系呢应该是比较干净的。其实你也对他可能是一种欣赏或者是崇拜，但你不要把爱去套在他的身上，可能你不是很爱他，所以要分辨清楚自己对对方的一些心情，不要用情绪去蒙蔽自己了，不要因为一时的这种激动而想要跟对方建立怎么样的一个关系，反而会破坏纯洁的友谊，这个是要注意的，好吗？另外呢，我们可以看到下半年其实也有偏桃花运势哦。下半年呢，你可能会吸引到一个好像长得很好看，外形蛮有魅力，然后讲话呢又很有趣，风格跟你蛮不相同的人，会让你产生一种我要不要去冒一次险，大胆的去感受这种激情的念头。它可能呢会出现在一场不期而遇的社交场合里面，也可能是在线上网络上面认识到的某一个人。他的特质呢就是很自由，不愿意给出承诺，是一个活在当下的人。你们之间呢可能只是短暂的暧昧啊，或者是短暂的激情，甚至有可能会是一夜情的这种情况哦。宇宙告诉你，在有的缘分上面呢，你可能会动心，但是跟对方不一定走得长久。如果你也是只想享受当下，玩得潇洒一下的话呢，那你就可以去享受它。但是享受它之后，你就不要去祈求或者是渴望对方开始迷恋你，两个人建立这种恋情了。要不忘初心，最初你也只是想玩一下的话呢，那你就去享受吧。但如果你本身想要被爱，想要建立持久稳定的情感的话呢，那就一定要三思而后行。让美丽的风景成为风景，但不一定要让它变成终点哦，享受这个过程就好了。最主要的是自己是怎样的人，想获得怎样的一个情感呢？好吗？所以下半年是有短暂激情的机会出现的，因人而异，去做选择吧。好，接下来宇宙告诉你，可能有时候在一些直觉或者是内在状态上面会出现混乱的情况，可能有时候你会把一些事情想得特别的复杂。当我们想一件事情想得过多之后，就会出现纠结，就会出现担心，或者是你在下半年会有很多的想法，也许会有很多的梦境，但是你搞不清楚这些到底代表着什么。有时候呢，在一些感觉上面，也可能卡在一个不上不下、不进不退的感觉上。有时候呢，可能会对于未来是比较模糊的，不知道自己到底要去哪里，到底会成为怎样的一个人，或者有时候觉得自己好像明明做事情已经非常努力了，但是还是没有人看到自己的好，可能会出现一些消极的情绪。但宇宙告诉你哦，出现消极的情绪没有关系，消极呢就代表的可能这件事情并不是你真心喜欢的，或者是这个选择并不是你真心想要的。那这个时候呢，最好就关上手机，或者是泡一个澡，听一下音乐，看一下书，或者是给自己写一些感恩日记，就会帮助你重新去听见自己的声音。给自己一些时间放轻松，
给自己一些时间去做调整，无论是度假也好，去旅行也好，还是去露营也好，给自己单独的一些时间，做一些身体心灵上面的观察，重新去调频，就可以吸收到新的能量，就可以摆脱一些消极的复杂的事情。凡是做选择，或者是你在一个状态之下不开心的话呢，那你就不要逼着自己去做，知道吗？一定要相信自己的感觉，尊重自己内心的感受。如果在跟一个人接触的时候，你会觉得特别的开心，特别的舒服，那么就可以多接触。如果就聊几句话，或者是开始接触就觉得不舒服，那就转身走开就好了。包括做事情也是这个样子的哟。所以宇宙告诉你，当你突然觉得有一个石头在自己的心里面不舒服的话，那你就不要继续有这样的一个动作，这样的一个事情。因为你的灵性呢，你的直觉力其实是比较强的，下半年可以相信你自己的感觉，顺应着舒服自在而走就好了。好，接下来我们也可以看到会出现一个年轻的女生，也许是在网络上面出现的。这个人呢，他会给到你一些收获，可能会让你学习一个新的专业技能，建立一些新的习惯，或者是从对方身上吸取到更多的一些想法，更多的一些经验，或者是调整自己更加的漂亮，更加的帅气，建立更多的一些自信。我们可以看到呢，也许可能是在网络的朋友圈啊，或者社交媒体啊，或者在 YouTube 啊、Instagram 啊、Facebook 上面，会欣赏一些比较年轻的一些人。可能这个人呢，给到你更加时尚的想法，给到你更多的审美，给到你可能更多智慧的格局上面的打开。无论如何，我们可以在网络上去做一定的学习，要利用好网络的能量。当然，你在看我的这个占卜视频呢，肯定也是可以吸收这个占卜的智慧的，不是吗？如果你想去学习英语的话呢，那你也可以在网络上面去找到你觉得看着很舒服的老师，你去学习英语都是可以的。下半年呢，可能你会在网络上面遇到比你年纪更小的人，但这个人呢，会给到你很多成长的一些 idea 的，这是一个好的消息。那另外，在下半年还会遇到一个成熟的男生，这个男生呢，也许是你的导师，也许是你的经理，也许是你的主管，也许是生活中的朋友。他可能是一个蛮有计划、蛮有眼光、蛮有格局，或者是见过世面的人，也可能是你的长辈啦。但是这个人其实宇宙告诉你是可以长期交往的，是可以建立长期的互动关系的。他很可能在你的工作领域，或者是在你的人生选择里面给到你重要的一些建议跟指引。可能在你们的这种沟通的时候，他跟你的想法蛮不相同的，你们两个人可能在三观上面是蛮不合的，但是接收跟你不同想法的人的一些指引是好事情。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从不同的正反两面，或者是左右两面去思考哪一条路，哪一条选择最好。所以亲爱的，多去接触一下跟你想法认知不同的人，这样的话呢，你会有更多的一些分辨，你会有更多聪明的智慧。不要身边的人跟你的想法都是完全相同的，那这样的话，你也没有办法跳脱出你很熟悉的思想模式，
你很熟悉的一种状态。希望自己变得更加的聪明的话呢，那多去接触一下跟你人生经历不同的经历、不同的故事，跟你有不同三观的人，多多的去听一下别人的一些想法，绝对会可以给到你更多的力量哦。你可以更加欣赏、去理解一些不同性，这是好事情，反而帮助你打开更多的格局。所以亲爱的，下半年确实人际关系上面非常的丰富，而你呢，也不确定会遇到谁，最主要的是保持着一个谦虚好学的心，相信你会有更多的一些进步，相信你会有更多的一些成长的。不是人多热闹，而是在每一段人际关系的连接里面呢，你变得更懂自己，你变得更加的有爱，更加的有成长了，其实最好哟。好，那接下来呢，宇宙有特别想对你讲的话。首先，不要去寻求别人的一些认可，你真的不需要别人点头啊，或者是别人给你掌声啊，或者是别人允许啊，你才觉得自己配得上做自己。有时候呢，我们太在意别人的一些目光了，我们太习惯从别人的这种喜好里面去找安全感了。大家在做什么事情，你就觉得是对的，是适合自己的，这不应该是有这样的一个想法。真正重要的是，不需要去讨好谁，不需要去迎合谁，而是我喜欢我自己，我就要做独特的自己，我就是为自己而感觉到骄傲，我就是欣赏自己的每一个部分，优点也好，缺点也好。当你愿意站在自己的立场上面去做选择的话，你就会看到整个世界都会去配合你的，整个灵魂都会自然的去靠近你的，好吗？一定要保持着自信，说自己想说的话，做自己想做的一些事情，那么整个宇宙都是会帮你的哟。好，接下来做自己的骑士，你自己其实是蛮强大的，你是自己的主角，你也是自己的守护者。你可以温柔，也可以坚定，你可以脆弱，也可以无比的强大，为自己而战，为自己而活。你是有非常强的个人魅力跟个人能量的，你是不需要别人来修复你的，你是不用成为别人眼中的一个乖宝宝，你也不用照着别人的剧本去演人生，你知道吗？你也不用去追求完美，你也不需要一直去让自己变得更好，而是人生就是来经历，就是来学习，就是来成长，就是来体验的，各个方向都是可以收获到这种经历，都是可以收获到学习的。不用追随大众的步伐，或者是社会的一些脚步，并不是说大家都说好的事情就是好，而是每个人有自己的灵魂契约，每个人有自己的闪光点，每个人有自己想体验的事情。有的人是想来体验爱情的，有的人是想来体验金钱的，有的人是想来体验可能表演的，有的人可能是喜欢来体验音乐的。无论如何呢，你想去体验什么，你就坚持自己的这条道路，去体验自己想体验的东西之后，你就会变得闪闪发亮哦。所以亲爱的，你不需要任何人的批准，你就是自己的骑士，你也从来没有坏掉，你也从来没有不完整过，
你就是在自己想要的人生道路上面去创造自己的世界。也许你觉得甜的，别人不觉得甜；也许你觉得苦的，别人不觉得苦。所以换过来，也许别人觉得好的事情，你并不觉得好。所以你只要去追随你自己就好了。相信呢，下半年你会变得更加的美好，更加的有力量，更多化解成叠的力量哦。人际关系里面呢，也不要去 care 别人想说什么，就 care 这个人你想不想接触，你想不想有互动就好了，好吗？不用在意别人说什么，你只要在意自己的感受，追寻自己的力量，就可以享受这份宇宙给予你的丰盛。好，那我们今天的占卜就到这里哦。下半年运势很好，特别是人际关系运势，好好的去体验、去感受吧。Enjoy， 那我们就下一期再见，拜拜。亲爱的，2025年下半年呢，你会进入到一个很关键、很温柔的内在转化期，放下一些不该背负的重量。下半年呢，你会发现自己开始不再那么容易自责了，也不会有太多消极的负面的情绪，不会出现太多的担忧或者是焦虑，你也不会有过多的一些愧疚感。你会发现，也许过去呢，可能根据别人的一些期待，或者是社会的一些压力，或者是你小时候读书就学来的那种要乖、要懂事、要听话的习惯，而是真正的开始为自己而活，不需要因为自己说的一些话、做的一些事情而去有任何的一些道歉。你开始允许自己说不，你开始让自己有更多的时间休息，在有一些方面呢，不再过多的一些解释，也不会配合那些让你不舒服的一些人事物。当你开始更多关注自我，更加积极的能量的时候呢，你不会变得更加的自私，而是更多的回归到你自己，会更加的阳光灿烂，很多事情呢都会往积极的正能量方向去想。我们人生之中所有的事情都是好的或者是坏的那一面，而你呢尽可能会看到好的那一面。你开始发出不一样的一些频率哦，你开始有不同的一种节奏跟状态。当你放下自我怀疑，当你开始去放下那些负面情绪、那些压抑之后，宇宙就会自动为你调频的。以前好像很吸引你的一些事情呢，物体呢，物质呢，好像也没那么重要了。一些总是让你觉得累的人际关系开始消失了，开始变得更加的清淡了，而你也可能在下半年吸引到一些全新的机会、新的朋友，或者是灵魂共鸣的人靠近你。你不需要努力的去找好的一些事情、好的一些方向，反而是更加放松，更加变得自在了，而那些好事自然而然就被吸引到你的身边来。当你不再努力去寻找控制的时候呢，反而会有更好的一些运气。这也是运动频率调整之后呢，宇宙自然吸引力法则在你身边去运作的。有时候你甚至可能会感觉到自己好像什么事情都没做，但是就是会遇到一些好人，就是会遇到一些好事情，因为你不再处于一种低频的焦虑的阶段了，而是会把自己调整到更好的一个能量里面，而是宇宙呢，终于可以把真正属于你的礼物送进来了，非常棒的消息。除此之外呢，你也开始看见一些之前没有发现的真相。你可能会开始看到自己的一些生活习惯，哪些是好的，哪些是不好的。你可能也会看到自己的一些模式、想法模式、做法模式呢，可能跟你家庭从小的教育互动有关。
你也可能看到自己为什么总是吸引相同类型的人呢？或者是你也会看到别人真正的样子，这个人他到底是好人，还是说复杂的人，还是说善良的人？你也可能你会看到这个人对于你来说是有没有价值的，他是不是会来消耗你的，还是会来给予你更多力量的？也有可能你会看到，原来你自己之前想过的生活并不是适合你自己的。总的来讲呢，你会察觉到一些更加通透的想法，更加适合自己的道路，让你不再勉强，不再反复回到一种旧的模式里面。你越是很理智、很清晰的去观察，你越是自由。所以下半年呢，你正在重新校准自己的人生频率，可能并不是做多大的一个改变，但是在慢慢的调整，慢慢的修正，慢慢靠近自己内心真正渴望的一个频率。而当你对准到这个频道的时候呢，好事自然就会发生，对的人来啦，下半年对的机会敲门啦，心里的一些心结石头呢也渐渐的松开啦，或者是未来的方向呢变得更加的清晰了，可能不会马上变得闪闪发亮哦，但是你更加的安心，有更多的一些安定感，也更加知道自己是谁，自己想要成为谁，想要有怎样的一个人生经历。而这样的你呢，更加的笃定，更加的自信，也更多的有自己的一些光芒了，这是非常棒的消息哦，更多成熟美好的状态。那么具体会发生哪一些事情呢？我们又需要注意什么呢？首先，我们出现了过去的业力跟修习修炼这样的一个牌卡。下半年呢，你可能会经历一段重复过去功课的时期。这个过去可能不是指前世，而可能是今生你之前呢曾经逃避过，或者是没有完成的某一个功课，或者是人际关系。下半年这个功课会以实际事件的形式回来，也许是旧的人再一次出现，也许是一个过去你想完成但是没有完成的目标再一次的重启，也可能是自己某一个事业职业上的专业技能需要你再一次的磨练，再一次的学习。所以你会进入到一个更加安静、更加脚踏实地的工作期，或者是修行。也许在这个人际关系上面呢，你需要有更多的一些修正啊、磨合啊，建立更好的一个业力呀。也许是这件事情你需要反反复复做得更加的好，宇宙呢会给你再一次的机会，而这一次的机会呢，你只要尽心尽力，问心无愧，应该就会有一个好的结果，应该就会看见一定的成就，并且在这个过程里面可能会重建更多自我的一些价值。所以亲爱的，再一次的机会出现，而这一次呢，你要做得更好。也许之前自己做的是不够的，半途而退啊，或者是有逃避啦。那么这一次的出现，无论是人还是说事情哦，你自己脚踏实地、接地气的去做得更好的话，应该会有很好的一个结果，应该会是有圆满，应该会让自己建立好的运气、福气，
跟福报的哟。所以去完成你之前所没有完成的事情吧，宇宙给你再一次的机会，这是可以感恩宇宙，谢谢宇宙的，可以更多的成全自己。好，下半年呢还会去旅行，有旅行的机会，也许是出差，也许是有长途或者是短途的一种旅行安排，也许是跨国旅，也许是离开自己的舒适圈，去接触未知的一个行动，也可能是搬家，或者是转换生活环境，或者是去参加某一个团体。可能这一次旅行呢，会给你带来意想不到的成长，甚至可能会让你的人生有新的一个转变，或者是有新的一个理解，这是非常好的消息。无论有怎样的一个邀约，只要是可以改变的，那我们都可以去做。只不过除了勇敢踏出那一步之外，也要让自己在这个旅行过程里面维持平衡、公平公正。比如说，你希望这个旅行呢有更丰富的一个体验，你希望自己可以吃得好、睡得好、玩得好，那么你就不要去报名那种价格非常低廉的旅行团，知道吗？一分钱一分货，你越是希望自己旅途愉快，那么可能你付出的费用就越多。或者是在想要去搬家或者是购买新的这个房地产的时候呢，你也要知道一分钱一分货、公平公正这样的一个概念哦。或者是在租房上面，有的房子看着特别的好，为什么租金这么低呢？要多多的思考。也许可能这个房子维护特别的难，或者是这个房子有其他需要去处理的麻烦的问题，所以很多事情不要去看表面，不要冲动的就去下决定选择。在所有的这种搬迁流动的过程里面呢，一定要注重这种平衡感呢。同时也不要因为怕去失衡而选择不移动。下半年呢，是可以多多的去流动起来，更多丰富的一些体验，我确实可以打开自己的一些格局。好，接下来呢，也可以看到下半年会遇到一个深色男人，给到你一定的影响。也许从字面形象上面来看，他是一个皮肤颜色是比较深的，或者是他很喜欢穿黑色的衣服，或者是呢，他是黑发、五官立体的这个人，他可能有一定的冒险精神，他可能在性格上面是比较强烈的，他也可能有领导气质，他会在下半年进入到你的生活里面，有可能他是你的贵人，也许他是你新的合作伙伴，也许他是你某段感情的起点，也许这个人呢会让你开始思考人生新的一个方向，他很可能是给你带来行动灵感的人物，也许给到你一定的启发，去做某件事情，去跳脱出自己的舒适圈，去创业，去旅行，去勇敢表达自己的爱，或者是去大胆追求自己的梦想，保持着冒险精神、好奇心之类的。总的来讲呢，下半年会有贵人的运势，而这个贵人呢，他可能给到你一定的支持，给到你情绪上面的照顾，或者是给到你人脉的资源，甚至有可能给到你金钱上面的赞助，或者是给你带来一定的商机。无论如何，宇宙告诉你哦，贵人出现之后呢，你一定不要过多的产生依赖感，一定要将心比心。如果有人给到你帮助，给到你1分的话呢，你也会回1分。可能当下也许你没有太多一些资金，他给到你一些商机，你赚钱之后呢，请别人吃个饭啊，
或者你没有太多资金的回报呢，你会告诉对方你是很记这个情的，未来呢，如果你有更成功的话，一定会回报他的，或者是你有机会适合他的，你也会回报。所以这样呢，就会让自己的贵人运势持续下去，在感情上面也会建立很好的名声，也会有很好的一些互动。所以成为一个记情的感恩的人也是非常重要哦。在这个人际关系里面，互相的支持，互相的照顾，很好的去有团队合作精神，自然而然呢，就会让自己越走越顺，自然而然就会吸引到更多的贵人，更愿意帮助你的人来到你的身边，好吗？我们在人际关系上面不要只接收别人的好，我们一定要回馈，这样呢才会建立更好的福报。这是宇宙告诉你的，所以下半年会有好消息。好，另外呢，也会充满着热情，也会感受得到新的连接，内心的光呢是会被看见的。也许是一个新的爱好，也许是新的工作，也许是新的人际关系，新的灵魂连接。但是我们这边出现了太阳牌卡的逆位，宇宙告诉你哦，不要被一些情绪波动影响了你对热情的判断了。有的人可能在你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你就蛮喜欢的，内心呢会很有好感，想要跟他发展下去。也许你会因为一时的激情、一时的心动而定义这个人是合拍的，而定义你喜欢对方。但是宇宙告诉你，不要太过于着急去把某一个人设定到某一个位置，还是需要更多的一些了解，更多的一些互动，更多去评判这个人跟你是不是很合适的。你确定是一时的喜欢，还是真心的这种喜欢？是你想从他那边得到这种喜欢的回馈，还是你愿意无私的奉献，无私的去爱他？所以不要因为一时的这种情绪而去做定义了，这是宇宙提醒你的。因为在下半年呢，会出现一些偏桃花，也可能会出现一时的这种激动心情。你可能会遇到刚开始有好感，但是并不是很合拍的人哦。另外呢，也希望你在感情上面不要去忽略自己的好，也可能在感情方面你会太想被爱，或者是太想被别人理解，而小心翼翼的去包装自己，压抑了自己。要学会对自己的热情负责任。在恋情中的朋友呢，你可能会跟自己的恋人呢是充满着激情的，但有时候你也许会很在意对方是否有说得够好，做得够好，而忽略了自己的行动。我们没有办法去改变别人，控制别人，但是呢，我们可以改变自己的一些思想，自己的一些行动方式。如果你希望跟对方更多的亲搂、拥抱的话呢，那么你就主动去牵起对方的手吧。如果你希望对方给你更多的一些浪漫、罗曼蒂克的话，那你先去做一些小小的浪漫的惊喜吧。你希望这份感情怎么样的一个走向的话，你先去做那个走向，先去做那个行动，自然而然就可以引导爱情走到那个方向上面去了。如果你一直在被动等待对方来满足你的期待的话呢，那可能这份期待不是你希望的那个样子，甚至可能会延迟。如果你希望自己
脱单遇到一个喜欢运动、健康、阳光的人的话呢，那么你首先让自己变成那样一个喜欢运动，然后随时都是开朗、大笑，然后有包容度、很健康的人。只有你在这样的一个好的状态之下，你才会吸引到相同美好的人事物进入的。所以亲爱的，宇宙呢在当下给到你几个提示。第一个，下半年会遇见偏桃花，在遇见偏桃花的时候呢，一定要观察自己到底是一时的心动，还是真正的爱对方。第二个就是在感情里面呢，一定让自己成为一个主动控制这份感情方向的人。第三个当然就是选择恋人的时候呢，一定要先让自己成为你期待的理想恋人的那个样子，那你就会遇到你期待的理想梦中情人了。所以下半年呢，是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出现在生活、出现在周围里面的，有可以遇到好桃花的，有可以遇到一时激情的，有可以去建立情感更多的浪漫的，你可以在这份感情世界里面掌握自己的主动权哦，不要去自我怀疑就好。其实在下半年呢，还是可能会出现三角关系的选择，桃花运势是比较强的，有可能会出现这种三方拉扯，或者是有多个人也许想追求你竞争的关系，你可以好好的去挑选一下，最好理智的去挑选，多的接触一下再去做选择，不要因为一时的这种喜欢，不要因为外貌协会啦，或者是他一时的一句话一个动作就去判断选择了，还是多的接触一下再去选择谁是最适合自己的。也有可能你会，对于有的宝宝来说，说不定是你所喜欢的人，你所追求的人也有其他人追求，那么你就要用一些心机，用一些心思啦，要更多的去投其所好，也要看到自己身上的优势，如何去建立自己的优势，让对方喜欢自己哦。另外呢，也可能出现一些暧昧啊，或者是旧情复燃啊，或者是在工作上面可能要出现一些站队或者是选边的这种可能性。这种局面呢，可能不是你主动招来的，但是你要学会如何去面对它，你要更加有长远的思考，你要更加理性的去做一些思考，不要随意的去做判断跟行动，多观察，多了解局势，多了解真相，不被情绪牵着走，你可能会更加清晰的做判断的话呢，相信在整个过程里面呢，你会更加的有智慧。而且你不着急去做判断的话，你也会有更多策略的一些时间的。所以亲爱的，下半年哦，还是会有很多丰盛的事情发生，只要你理智，只要你将心比心，只要你不有任何的贪恋的话呢，相信你会建立很好的福报，相信你会建立很好的未来的哟，所以也是机会蛮多的。看来宇宙呢会给你很多的一些祝福，那同时宇宙呢也会给到你一定的提醒。首先，你内心的能量会更多的集中，你可以好好的去面对自己，跟自己说话，有给自己独立的一些时间跟空间。有些时候呢，宅在家里是比较好的，比如说整理你的房间，清扫一些老旧的物品，做一定的断舍离，让这种能量重新的流动，或者是给家里面呢点上一些香氛蜡烛，或者是种一盆绿色的植物，让空间呢有更多呼吸的感觉。
也可以在家里面给自己泡茶喝，有时候呢泡一下澡，听一下音乐，看一下书，也注意自己家里面的一些风水摆设，家里面的光线是否是充足的，窗户是否是干净的，还有玄关、厕所是否是足够干净的，这些呢通通的注意一下，注意自己家的风水跟自己在家里面的状态，这样的话你就可以让自己的能量得到更多的恢复，得到更多的一些提升。因为家除了是我们自己休息的地方之外呢，它也是我们身心灵内在状态的样子。家里面越干净、越整洁、越清澈的话，越亮堂的话，那我们整个能量呢都会更加的干净跟纯粹，这一点要注意哦，特别是下半年。好，第二个就是记得要宽恕，更多的宽恕，更多的大气，也更多的享受当下。不抱怨，不纠结，不去看别人的对错。也许有的人说了一句话，你生气了，那么你就要反问自己，别人的一句话，为什么自己会有这样的一个消极的情绪？不应该呀，他又没有真正的打到你，碰到你，话又不是武器，只是随口说说而已，代表自己可能小气了，代表自己呢可能想得过于的复杂了。所以亲爱的，让我们养成一个大气的想法，潇洒的一种性格体质，你就会更加的一些自由。有时候我们更多的自我的观察其实非常的重要哦，不去在乎别人说的，别人做的，最主要的是看到自己是怎样去思考的，自己是否是积极的、正向的，这个很重要哦。同时，让我们也不会纠结过去，也不去观看未来，最主要的享受当下。过去的已经过去了，我们从中去体验了，我们成长了，我们去感恩过去就好。那么未来呢，还没有发生，我们就不需要为未来还没发生的事情去考虑、去担心。最主要是当下，每时每刻你都是开心的，你都是自在的，那么未来肯定也是会开心自在的。好，接下来宇宙告诉你，在下半年呢，请把自己的身体当作皇宫，当作宫殿来对待。调整自己的作息时间，睡前关掉手机，让自己好好的进入到梦乡，或者是每周呢3次运动。不要去刻意的减肥，只是注重自己吃的是否是营养的，是否是健康的，养成好的一个生活习惯，自然而然就不会是一种过油腻、过肥胖的这种身材体质了。选择自己吃东西的时候呢，不是补偿自己的情绪，而是真正的去滋养自己，感恩食物给自己带来生命的活力，然后穿上让你觉得舒服又自信的衣服，不是为了给别人看，而是你值得认真对待，你值得这份仪式感。总的来讲呢，希望你可以好好的对待自己的身体。亲爱的，先注重身心灵的健康，再去追逐我们的梦想，这样的你才会迎来真正值得你打开心门的人事物哦。你多爱自己，多疼惜宠爱自己，那么这个世界这个宇宙就有多去疼惜照顾你哟。你有多么的美好开心，那么就会发生更相同开心的人事物哦。所以亲爱的，你本身就是一个磁铁一样，你是有多么的美好，那么就会有多么的幸运。
总的来讲呢，下半年呢还是蛮幸运，还是蛮欢乐，还是蛮正能量，蛮多这种彩虹的力量的，好好的去享受体验吧。最后，祝福你在地球玩得愉快，我们下一期再见，拜拜。